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11月2号礼拜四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会上午市政总质询，首先由议员谢良介发言，这也是赖清德担任行政院长以后，谢良介第一届质询。质询的过程，伊有完维持过去的文政风格，而且伊也支持赖清德继续咧操控台南市的市政。针对李玲整病的议题，议员谢良介提出质疑，表示整病以后，包括民众的驾照、行照、所有权证等等，拢要一并更新。加上未来行政区域未分法通过，以及路面的变更，总共要换300个证件，路面阁伤财，所以不断向第二市长李梦燕建议，等待行政区域未分法通过，再来一并作业。你的邻里合并。明年你较去公告，但是我相信这多数被整并的里长，伊无反对，伊毋是反对合并啦，伊是反对你并称换啦，你整合一个里，人民的所有权证、驾照、身份证爱换3摆，啊！你拄母时，我甲你讲，你拄台南人甲你欺骗了，你就死啊！确实是这个改革吼，确实袂使搁等待啦吼。啊，另外就是讲，你讲啥？你咧讲啥啦？嘿，你咧改革啥啦？讲咱的这个里的，因为咱全国，咱当然就你改革以外，8以外，你唔改，你即摆咧讲啥？8外毋是讲唔改，是因为法令还未通过，所以迄个部分当然嘛是爱搁努力。另外，行政院长赖清德日前伫接受质询时，讲到消防员帮忙民众抓抓抓芳是做公德的代志，引发外界议论。议员谢良介不但批评这款的讲法，也对台南市为明年1月开始，由农业局负责抓芳，消防局负责抓抓权责划分有意见。芳定了会死的，你怎叫因去抓？啊，你讲这？较无安全的抓的，你来抓。而且嘛是编医生要委外给捕风达人去做，不是说他们去做。啊，有捕风达人，我问你，有有捕蛇达人？也是捕蛇达人无啦？也是有啦。有嘛？啊，是安那捕风会当互较危险，芳定着的虎头芳定着的死人。哦，消防员叫定时去用安那，毋是因公殉职呢？伊讲无啊。这爱安尼加强慰问，我问你，什么叫加强慰问啊？是毋是因公殉职是全序部是科技院咧认定的，毋是你行政院咧认定的。所以他们要协调。议员表示，有真侪县市的义消分队编组比消防队较侪，建议会当参考彰化县的做法，编列一笔经费，将抓抓抓芳的任务交予义消，训练因作为专职。对此，第二市长表示，日后会再来评估，但目前先依照分工落去执行。但新闻站上林根采访报道。为着要提供儿童更加多元，而且有互动性、甲发展力的游乐设施，由民间团体督促政府所建立的共融式游戏场，伫台北市已经是愈来愈普遍。议员赵坤元就建议台南市也当参考这种做法，为里邻开始来示范。因为感受到真侪公园的游乐器材愈来愈一致性无够多元，对囡仔身心发展无带来帮助。因此，一群由妈妈组成的兴华特色公园行动联盟，呼吁大众关心儿童游戏场甲公益参与权。并监督政府改善游戏场的设计甲设施，建立共融式游戏场。对此，议员赵坤元建议市府也伫台南市做这种的游乐设施，并且为里邻开始做起。会当规由咱周边邻里开始来做，会当来做，会当来做啦，这囡仔你看，大人算做伙，囡仔甲大人拢会当算啊。你见罐头数的是差不多老人伫遐咧做健身操嘛，囡仔也袂算一啦，影响到伊发育机能嘛，那有开始要来引进这款共融设施的这个游乐设施啦，目前咱即马规划是港务局即马伫迄个咱的迄个
永康第7号公园甲湾里的湿地公园这2个升气班，好，已经把等在规划升气班。如果说示范的成效良好。好，那么我们再来考虑其他的。另外，针对好不容易争取增加基础建设经费的新亚咸水双星公约计划，议员督促市府必须跨局处协调，为水质改善、生水的区域、游乐设备等方向落去好好规划，和活定港风华再现。咱是民众山林根采访报道。真侪人相信靠着教育会当帮助囡仔脱离散食。不过，议员区里里检视台南市给设立好的特殊项目服务经费，发现7档来完全拢无任何的费用是用伫教育顶面，所以也要求教育局爱进行检讨。议员区里里伫市政总质询当中，首先关心到中阶修理好儿童的教育问题，表示台南市有1/3，总共17000多名的儿童，拢是经济弱势家庭。台南市自2011年以后，每一档拢有编列经费来作为加修理好特殊项目服务使用。不过有算大多数拢是用伫这类慰问金，教育费用连续7档拢是0。伊认为社会局应该检讨。你要脱离贫穷，从2011年的3610万到2014年甚至编了1.3万，到2015年的1.950万。用在教育费用上面是0，你这一些的所谓的要让孩子脱贫，办了很多的活动，希望小屋或国中端的学生的一些补助，没有一项是直接是做在挹注他的学习上面，还是需要加强。那你说的好了，脱贫方案还有什么？你除了这个儿少关怀据点之外，你还有什么？脱贫我们有做青少年的部分，就16岁到25岁的教育投资。那5年我们做了87位，那69位是他们有相对提拨的，就是他们有存钱，然后我们相对提拨给他的。那我们有教育的这个投资，就是帮他们做一些教育的课程。另外，根据教育局资料统计，台南市今年有295位高中生领未到毕业证书。其中有8间学校补救教学受辅导率拢无到5成，因为要求教育局深入了解学生领未到毕业证书，是不是因为学习意愿无悬，或者是其他原因造成？一般的学校，一般的小学生拢无要去做补救教学，那你等于补救教学无补点破网啊？你就让这些孩子有的拿不到毕业证书，算了，反正也不知道他去哪里了。有的随随便便上了一般的高中，算了，反正有大学可以念。我这样的教育体制真的是很变态，你自己不觉得吗？我想跟议员说明一下哈，就是说这个部分呢，其实我们也知道问题之所在哈，就包括呢，就是我们也多次跟教育部建议，就是说补救教学要家长同意书的这个部分，是不是应该要取消哈？议员认为学校应该爱尽量去说服家长和学生参加补救教学，而不是取消同意书。强调若是学校甲教育局斗力心力无够，补救教学只会沦为是一种形式，变成无任何作用。咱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4当前，被日本群马县水上町派来台南进行城市交流的公务人员阿部真行，除了为日本当地增加了10倍观光客，这段期间，伊嘛深深的爱着台南，甚至直接恋爱，要成为台南的囝婿。在1月12号，伊将要参加市府的联合婚礼，和大家做伙见证日本甲台南交流的爱情故事。2013年6月，以日本公务人员身份被派来台南市政府新闻处的阿部真行，当初就是以推展群马县水上町的观光交流为任务。不过原本5个月后就应该返去日本，却因为伊深深爱上台南，加上旅行社透过伊的促销，不止上机无限，工会建议顾问的身份鼓励伊留落来持续推展城市交流。也予伊申请延长，一来就是4档。结果过去1档只有1000位观光客水上町，4档后成长10倍。也予同一时间，才令国际观光科科长见证伊就是最佳推销员。
我觉得阿布真行先生啊，他是水上行在台南的超级业务员。对，那他在2013年4年前来到台南的时候，水上艇1年的外国观光客不到1000人。那在他的努力之下，4年之后，现在每年将近1万人，那是成10倍的成长。那阿布先生他在台南的话呢，他是踏遍了国小、学校还有旅行社去介绍日本水上艇的一些相关的文艺文化，然后对于台南跟日本之间的各项交流，他的也都非常积极的参与。那我觉得他是见证那个台南日本之间关系越来越密切、越来越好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范例。4年前我来台南的时候。我的语言没那么好，所以工作上或者生活上也遇到很多困难。可是那时候我的同事，市政府的同事也常常帮助我，还有生活上也是我认识的朋友们是非常的热情的帮助我，所以我那时候也感受到台湾人的热情，而且台南人的热情，所以我觉得来台南是很幸福。阿布除了伫台湾、台南甲日本的城市交流，摕下骄傲的成绩单，期间嘛介学中文的方冠迪，对认识、到恋爱，打算11月11号结婚，同时选择11月12号参加市府联合婚礼，加入婚姻的殿堂，正式成为正港的台南竞赛。我现在找到台南人的怎么说老婆吗？目前我住在台南，跟他一起生活。可是我一定将来有一天要回日本，那时候我带自己的太太回日本。可是我希望之后我跟继续争取日本跟台湾的交流的工作，所以希望也机会也来回来去的这样的关系，我想他验证了那个之前叶石涛说的那句话：台南是一个适合人们恋爱、工作、结婚、生子的地方，悠然过生活。那我们也祝福阿布先生在台南有非常美好的生活。透过阿布的努力，嘛，互日本其他所在，包括仙台、长崎以及群马县其他农村，嘛拢拍算以同款的模式来台南出境，希望还是观光比数增加比冠。电新闻管及郭博义采访报道。咱先歇困者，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正确开启车门很重要，不然怎么开呀？下车要转头注意后方来车，再慢慢开车门。这是两段开车门啦，两段是开车门，两段是开车门，两段是开车门，因为很多要说3次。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根据卫生局统计，台南市今年到目前为止，总共有40个长病毒71型个案。而且最近伫东区永康顶地患者身上，嘛验出长病毒71型，显示出病毒持续伫活动。为了有效预防，有2间爱心企业特别捐出一批新型的抗菌喷剂，予台东国小，希望学生佮老师会当随时使用。防治长病毒伫校园流行一直是教育的重点工作，加上学校开学以后2-3个月内，通常拢是高峰期，所以爱心厂商透过议员创专甲执行着林志文的牵线，上午特别赠送一批由天然食物提炼的抗菌喷剂，予台东国小幼儿园甲特教班的小朋友人手一罐。希望伫正确洗手以外，佮加一层抵抗病毒的效果，互因当健康快乐学习。目前是肠病毒的高峰期，我们知道这个肠病毒有不分四季
那么尤其开学后这段期间，通常是肠病毒的好发期。那么有了这一批物资之后，我们可以让孩子在勤洗手之余，还可以喷这个再做第二重的一个防护这对孩子的这个预防是有效的根据卫生局资料显示，今年已经检出40例长病毒70以上个案，显示社区当中持续改型病毒活动。加上长病毒感染，就是幼儿上接看到的疾病，佮真高传染，所以一定要提高警觉，随时对生活环境甲物品做有效的清洁消毒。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因为文化部活化剧场计划支持，台南文化中心建立专业的剧场，并且经营品牌节目。今年就推出首演芭蕾舞作。邀请民众在1月4号、5号，前往文化中心见证这场美丽响宴。台南文化中心在去年成立表演艺术平台以后，不断透过在地舞者的精选培训，在今年队当中选出17名优秀舞者，将演出首演这出芭蕾舞剧。虽然这舞者拢是咱在地出身，不过当看出因经过培训，已经有资格水准，嘛证明咱在地优秀人才只是欠缺活人甲舞台。对此，长期担任奥地利芭蕾舞团总监的于能胜老师，在进入文化中心以后，更重要任务就是要让因有机会走上国际舞台，朝向资格水准来努力。我希望的是说，我们在培养、在教育这一块之后，我们希望能够蜕变到一个职业。那事实上，这一关是我们在发展表演艺术的最后一个，也是最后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出口。这样的话，我们整个的这个艺术的发展的产业链，它就接起来了，而不是只有一直在生产、在培育，没有消费者。所以这是我们一个努力的目标。那要做到这一点，我们必须要能够我们的成品让人家觉得值回票价。所以我们也很希望朝这个职业的一个水准在做努力。所以我们才成立这个平台。我们在去年的门的 Door 这样子的自制节目里面，我们就有5位的。在地的一个新生代的舞者，我们跃上了舞台跟我们专业舞者一起来表演。那在今年呢，我们有43位的舞者来进行甄选。那我们这一次入选的有17位也会进入到舞台上面来参与这一次首演的一个演出那我想这个是在我们在引进国际的一个专业团队跟舞者进入到台南的时候，我们希望能够达到的一个延伸性的一个效益。该局伫这礼拜六加礼拜将伫台南文化中心演艺厅正式登场，透过现代编舞加经典芭蕾舞的创意结合，期待让观众欣赏一场美丽响宴。电新闻管制郭博义采访报道。2017石鼓集乐团上盛大一场公演，11月17、18号2天，将伫意在金城登场。结合18米的超大型太极舞台，佮邀请奥运武术金牌徐凯贵以及肢体音符舞团来进行武术甲舞蹈演出。透过镜头先带大家来欣赏。古城到潮在京城，这出石鼓全新制作的新演出，将会是石鼓创团以来上届盛大演出。这届石鼓的团队特别邀请了奥运武术金牌徐凯贵来表达武术当中斗的气势，另外也邀请了肢体音符舞团，用着优美的动作，呈现另外一种斗的美学。
佮加上10个的打击音乐，让这场联合公演变甲更加精彩可期。这次的演出到的这个年度公演呢，基本上是由天地人3团呢来做一个石鼓史上最大的一个公演，那地点就在义载金城，所以我们这次的主题就叫古城稻草载金城。那这个演出基本上是融合了3团的各中的好手之外，有一个最大的18米的双旋转这个舞台。那这个演出基本上是在17号跟18号做一个公演。那期待我们全部的这些台南市的市民也好，还有全国的朋友们也好，来这边看一个非常代表环境剧场这样的一个演出的盛会。我觉得其实是非常难得的，尤其是因为肢体音符舞团因为是在台北，所以呢，我们其实在这个排练的过程啊，每一次都从台北，然后呢，就是大家这样子飞奔的过来，然后所有的英雄好汉在那边聚集在一起，所以其实这个演出是很值得被期待的，因为它里面有包含了音乐、舞蹈跟这个武术，所以我相信会让观众的这个视觉上面有很多不一样的新鲜感。然后会看到很多很强大的能量在这个地方被产生出来。我们这次的团员呢，主要就是能够找到全国各级的冠军，因为从国小、国中、高中都是各级的各项目的全国冠军。最重要的是还有3位就是曾经参加过国际比赛的选手，那曾经参加过亚运、东亚运、世界杯、亚洲杯各种大项的一个国手这样。最特别就是这次在4大运里面的一个金牌选手徐凯贵也参与我们这次的演出，所以我希望我们这次就代表地的这个能量，天地人当中的地，所以希望我们3团的合作的能量大家都能够感受到。结合鼓的打击、舞的霹雳、甲舞蹈的优美，再加上现场会有书法大师挥毫，呈现出太极的意象。也欢迎民众伫咧11月17号、18号这2天买票来到义载金城观赏这场1年1度的盛大演出。台南新闻网1号采访报道。新闻最后，咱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多云，有时好天的天气，温度21度到29度，落雨几率有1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是7级。感谢你收看11月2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泉，咱再会。